Artis 来电更换 SM 雨刷细胶胶条，这是原厂的橡胶胶条，非常抖动。感谢阿迪斯车友来电购买 SM 细胶雨刷胶条高阶版紫色的。这个车友来电的时候，他原厂的雨刷用了大约1个月，然后在刷动的时候，它烧起的时候会有造成跳动，那回去的时候是平顺的。那我们判定说它是因为胶条硬化，可是他强调他只有装1个月。那他很在意跳动的问题，他现在选择装我们 SM 细胶雨刷胶条高阶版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它刷起来的那个顺畅度跟干净度。再帮我喷一下水。大哥，你这样看 OK 吗？干净吗？那还会有你所谓的跳动吗？你看一下，没有跳动啦。OK， 谢谢，谢谢。